过付出了一切，最后失去了一切，被人嘲笑着不屑，梦也幻灭。如果发现这世界不是我要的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静安住的林一鹏，马上我在 SNH48 的第一届总选举就要到来了，加油，这次就拜托大家了，我们一起加油吧。我李一桐，我要成为第一名，我要站上偶像界的顶点。虽然这次没有拿到第一名，但是之后我也不会放弃这个梦想，我的目标还是偶像的顶点。记住我的名字，我是 SNH48 进门处的李一桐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进门处的李一桐。红色的光一定会点亮黑暗，并且冲出去。我做违心的决定，坚持自己的选择。我也不是谁的纯洁，除我拒绝，让这颗心冷却。越是黑暗，那眼前的光越炽烈；越是寒冷，却越翻滚心中热血。越是残酷，怎么勇气源源不绝？拒绝被现实毁灭。